画哈，沉淀了一阵子，再拿出来才背景要那个背景。我刚完成的时候，我觉得以为已经好了，可是在2、3年之后拿出来，会有所以就是要画完放在墙壁上，过一阵子才知道啦，自己老找模糊。后来那个背景是后来再补上去的，很漂亮，我觉得不错。他现在回去到中学，那边有学生，他搬了好多支家，本来在山里边，后来又搬到那个去。对呀，对呀，对，马英九啊，马英九，对，象征的。这里面，哦，哎呀，你这产业，所以看，接力必须对我们来讲，需要，这个我就讲跟大家好这是他借鉴的，这是刚发生的事情，刚好就按照他8月的时候是前天的时间，所以他要抓的是这个，完全他是全职佛教的，你看妈妈都是在讲阿弥陀佛，有没有？了不得，他自己受伤，结果这是受伤的鱼被他，这不要讲，我一讲，叫细节那个来呀，姓黄的在下面，姓黄的会压在下面，都有，你哭随成随便。他自己当模范。把这个故事写起来，是不是更好看？妈，你们来。哇，这是我的学生，他今年得到世界儿童绘画金牌奖。哇，这好老师了哈，好学生啊，恭喜恭喜。谢谢，哇哦。爸爸来了。爸爸来了。这是红龟的话，在背下里，台湾那些几点？你要看哪个？你们喜欢接力背下，好，对 ，everybody like 接力。后来我的妹妹，我要跟这个我的杰出学生照一张相片。好，谢谢王老师，谢谢王老师，谢谢，恭喜，谢谢你来过来参观。我没有了，我这是在聊天。好，这个看所以人家一定要学习。再来这是新手，这是新手。还是历史，历史要拍下来，就是一款我在历史，因为我只有一点历史，然后这样历史，我一款在历史。爱楷书我还要开始一下楷书。
啊，这是什么？而且你讲啥酒？真的假的？我 video 我给你 video。看着有点像是这几缸里定面的。这个今年有，今年晚上，即使这个有，我看见年初的，阿波鸡啦。哦，你怎么？是啊，不能啊。事情化一点。永远都在事情化一人生是在社会没有啦。行业里面比较好一点。现实的不要在外生活，不要在外面去跟人家。忘记了。逍遥。有。阿妈的2台啊，对啊。也妈一起的，较少年，较少年。这讲这边回家，这边回家。看像谁？啊？看像谁？像你啊？对啦。对啊。上面那个。哎，没有，就是2个人，一个哥，这个哥不一样。哦，你这2个都是同样一个。哥不一样啊。不是，这个，对，这才这样。这边要这样看，这边要这样看。侧面看，比较慷慨激昂。你这个是那个比较。你用照镜子为不一边那位，一边那边。还是照相啊，一定要照相。照相，你看有像里面有。对吧？镜子不要拉我搞。我才觉得，这个人。手跟一个人。这个人怎么跑在？我见经典你唔有可以因为个金钱家，我见你主力家，差不多对吧？对吧？你参出啊，就不然我们就是这个人怎么跑到话题里去了？然后现在，这样子，那个人怎样跑到他的话题里去？是一眼之间看那个。很像。这个真好像。这个一个就找我见。我说一个也找我见，跟你接近。因为看嘅。心术当当啦，不然笑容啊，笑。唱情歌了，还得心术当当，心术你喜欢这一张？有看到什么？有人说这只是在那个什么下面是这个你看这个这张，你买一件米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可以看到大作会，在那个他们在报社看到书，但是这种代表他来导办团，他来，我们就代表那个我也参加中华艺术学会，我也参加美华艺术协会，我还自己也是创办人，但是还是以国画为主。那我就湾区没有一个西画的 association， 所以12年前我们就先2-3个人成立这个画会，现在还把摄影拉进来，还把这个抽象画也拉进来，所以我们现在每一年都是画奖。那我们现在做摄影师、家艺师啊，可以去他每次录影了，录影。非洲。
哦，啊，足久毋捌看你来，足久毋捌看你来，来。哎，你好，来，你好，行。好啦，我给你录影啦。录影啦。哦。办啦，我骑金就在当，变当远一点的那一啊。你都行啊，我本来想去逛一王老师，这是你吗？是啊。You look very brave. 这个。Read a story.